各位今日头条西瓜视频的粉丝们，大家晚上好，我是中医主治医师何医生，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今天呢，就跟大家统一回复一下一些粉丝们比较有共性的一些问题。那么何医生之前呢，发表了几个关于失眠的几个视频，这几个视频呢播放量都比较高啊，很多粉丝在视频下方留言，有一部分呢也给何医生私信啊，一些有共性的一个问题呢，今天就何医生选择其中一个啊。有几个粉丝呢，他问何医生，我1点到3点钟怎么睡都睡不着，是什么原因？啊，有一些呢他就问何医生，我2到3点钟醒来，啊，一开始睡着的了，2到3点钟经常都会醒来，那这个是什么问题？有一部分人是经常问啊，1点到3点，啊，11点钟到1点，啊，这一个呢，就何医生跟大家统一回复一下。那这一个时辰呢，中医是很讲究这个时辰的。那晚上的11点到1点呢，这个时候呢，12时辰里面呢，中医讲叫做子时。那么中医的这个经络的，在这个子时的时候呢，是少阳胆经它所主的。那1点到3点呢，是属于肝经的问题。足厥阴肝经的问题。那这个其实11点钟到1点是胆经，1点到3点是属于肝经。那经常的这个时间段出现问题的时候呢，经常都是肝胆的问题肝胆出现问题。那比如说刚刚讲的这一部分人群呢，他经常他问何医生失眠或者就是总是睡都睡不着，或者呢就在这个时间段老是要醒来，这个时间段醒来的这一部分人群都是肝胆出现问题。最经常的一个原因就是肝胆气郁，这个肝胆之气不通气郁，经常都是这一部分的一个人群。那何医生临床上还见到什么呢？有一部分咳嗽的病人，他呢就经常一直咳，要咳到3点钟才能睡着。有些时候呢，他睡着了1到3点钟呢，他又咳醒了，本来不咳睡着了啦，然后又咳醒，这个临床上也是很经常遇到的。那么临床上呢，何医生在面对这一部分人群失眠的、咳嗽的，在这个时间段出现问题的时候呢，何医生经常都是疏肝理气这个方法疏肝解郁来去治疗。最常用的就是用丝逆散来去治疗。丝逆散其实就4个药叫做柴胡、炙咳、白芍、炙甘草，这4个药来去治疗，经常呢就可以获得良好的效果。那大家呢可以用什么中成药呢？何医生推荐大家一个中成药，叫做逍遥丸。逍遥丸它也是一个疏肝健脾的一个中成药，具有很好的这种疏肝理气的作用，疏肝解郁的作用。逍遥丸。那么如果是有一部分人群，他不单独是这种肝胆气郁、肝气郁结，而且呢还有一点肝火旺的这种症状，比如舌头比较红口苦苔比较黄这一部分人群呢，那可以用另外一个叫做丹栀逍遥散，也就是在逍遥散的基础上加上牡丹皮、栀子这2个药，加强这种清热的这种作用用丹栀逍遥散。另外呢，大家可以按一个穴位，这个穴位何医生也跟大家提过很多次叫做太冲穴在第1个脚趾跟第2个脚趾趾骨结合部的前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图，就可以知道太冲穴在哪个地方了。经常每天可以按它2到3次，每次呢15分钟左右，用这个拇指来去掐揉左脚右脚各都需要掐揉一下，就有很好的这种疏肝解郁行气的这种作用。好的，今天呢就关于粉丝的答疑就分享这一个对这一方面比较有共性的问题进行答疑。大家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何医生呢也会选择一些有共性的问题以这种视频的方式跟大家回复一下。好的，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